前年七月，西装配上黑框眼镜，参加前总统马英九文教基金会开幕茶会。这是前行政院长郝柏村最后一次公开在媒体前露面。一年半过去，3月30号下午，郝龙斌办公室证实，郝柏村因多重器官衰竭，辞世内湖三军总医院，享松寿101岁。请郝柏村先生在今天下午2点47分，因为年事已高，多重器官衰竭啊，离开我们。他觉得他这一生活得非常精彩，他走的时候也特别告诉我们，他没有任何的遗憾。好办发布声明，以出生入死，奉献一生八字表述，并指出因新冠疫情严峻，为避免群众集会和好前院长公众利益为重态度，暂时婉谢各界前往吊唁，等疫情趋缓择日举办告别式。是我心目中间真正的一位英雄，他也是我永远学习的榜样。消息一出，各界表示哀悼。国防部长严德发下午更赴三总慰问关心家属，不少亲友也前往关心。郝柏村为中华民国陆军一级上将退役，曾任行政院长和国防部长，同时也是国军在位最久的参谋总长。过去更曾参与过抗日8年战争、国共内战以及823炮战。中南爱国的郝柏村始终坚持中华民国派，多次强调要捍卫中华民国。如今辞世三总，也让不少亲友感到万分不舍。记者蒋宏启、李义璇 ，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